带娃出门住酒店，什么都可以不带。这个全身可折叠的烧水壶，我都是必带的。酒店的烧水壶，我是真不敢用，不知道住过什么。这种可折叠的烧水壶可太实用了，别看小小一个，打开容量却很大。316不锈钢的底盘，既能烧水除氯，还能40度到90度恒温调节。平时给孩子冲个奶、吃个泡面、泡茶都特别方便，折叠起来也不占地方。现在暑假出行大破价了，还是大品牌的，真的太值了。 听我一句劝啊，假期打算带娃出门住酒店的，千万别再用酒店的烧水壶了，毕竟谁也不知道它煮过什么。这次出门我带的这个可折叠的便携烧水壶，真的是帮了我大忙了。别看它只有巴掌大小，打开容量还真不小。316不锈钢发热底盘，不仅能烧水除氯，还能40度到90度精准恒温调节，给孩子冲个奶或者泡茶、吃个泡面都特别方便。折叠起来随手往包里一塞，也不占地方。Olix 大品牌，质感特别好，这个价能买到真的超值了。 喜欢旅游的稿子电热水壶选它 ，Olix 折叠烧水壶，折叠起来只有手掌大小，材质是食品级硅胶和316不锈钢底盘，像这样打开很方便，手柄可旋转折叠，智能触控显示屏烧水、除氯、恒温3种模式，1000瓦大功率，4分钟一壶水就烧好了，可以泡茶、冲奶、冲咖啡，一声小巧，便携收纳起来，出门带着很方便。有了它，出门也能喝到安心水啦。 微笑在你在点，是你的都不特别。眼泪在哭，在陷入你安慰，又是情节。微笑在美，微笑在你在点，是你的都不特别。 当折叠水壶碰上折叠杯，我们出行必备的小单品。出行的时候呢，如果带上一个大水壶的话，太占地方；但是不带的话，入住酒店这个用水呀，确实比较担心。你实在不知道它那个东西到底煮过什么。现在用上这个呢，就方便多了。这样小小的折叠水壶，直接解决了入住酒店喝水的问题。打开容量很大，内316不锈钢的一个内胆，不仅可以烧水除氯，还是奶嘴级别的加厚硅胶，40度到90度的恒温烧水，而且4分钟基本上快速烧好了。泡茶、泡奶、泡豆浆，方便又安全。折叠起来呢，只有手掌的大小，小小的一个放在行李箱里边也不占地方。出差旅行住酒店，我都会带着欧莱克这个折叠烧水壶，毕竟酒店的谁知道它煮过啥？别看它小小一个，打开容量却很大，内里是316不锈钢底板，不仅可以烧水除氯，还能4到90度精准恒温。小小一个带着也不占地方，关键还是品牌的，这个价到手就很值。不管是长途游还是短途游，我都要带上它，走到哪儿都有热水喝。 再也不怕女朋友来大姨妈找不到热水。Olix 这款可折叠的热水壶真的太方便了，早上起来煮个面、煮个鸡蛋都能轻松搞定，煮完折叠起来放进包里，随时带走。小小一个奶乎乎的，真的太可爱了。 现在出门啊，都需要备一个这样的折叠烧水壶，收纳起来很小，而且品质又好的，我就看中了这一款。它这个底部用的是316的不锈钢，盖子也是304的，壶身呢用的是加厚的食品级硅胶。这个的话可以耐热300多度，所以收到新壶的时候也是没有闻到一点异味。除了可以烧水除氯，还可以恒温。这个恒温的温度啊也是可以调节的，大概不到3分钟的时间，一壶开水就烧好了。而且它这个倒水的时候也整个壶身特别的稳，用附带的这个袋子啊收起来真的特别方便。 出门我就会带的折叠电热水壶，它这个收起来还不到一个巴掌大呢。底下的加热盘呢是316不锈钢的，这个盖里面呢也是304不锈钢的。底座有2个小耳朵，看着没？咱直接给它抠住，往外这么一拉。 容量的话是600毫升呢，这一壶水烧开了大概也就4分钟，而且设计了一个防烫把手，往外一抠，旁边这个按钮啊，往外一推就可以往下旋了。把手和壶身之间的距离，你看是不是设计的也挺宽的，就不用担心烧开水之后烫手了。整体的壶身用的是高标准并且是加厚的食品级硅胶，收到货就一点异味都没有的。整机的塑料部分都是 PP 材质的，它是微电脑控制的，插上电之后可以烧水，可以一键除氯，还有40度到90度的宽裕调温，而且是1度1度调的。40度咱们就喝个温水，出门在外60度给宝宝冲个奶粉，90度咱早上起来冲个咖啡、冲个花茶都非常合适啊。整机质保1年，1年以内非人为的损坏咱们是以换代修的。